我的个天，你们两个长得好像哦。大家好，我是二毛，我三岁了，今年我来自哈尔滨。今年我来自哈尔滨，明年可能就搬家了。我也三岁了，我也来自哈哈滨。你来自哈哈滨啊？你们两个是住一块吗？是。你们两个怎么会住一块呢？因为我们是家人。